各位来自于关心这个议题的业界，还有其他单位的伙伴，大家下午好。今天时间安排的蛮紧凑的哦。上半场有2个内容，主要是跟大家介绍 TNFD 的这一次正式版本的架构，那以及在这一次正式版本它后续可能带来的一些效应是什么哈？那这个部分会由我来跟大家做相关内容的报告。那第2个主题会就 TNFD， 它在大概接近2年前左右开始成立，然后去年的3月推出了第1个草案版以来，那么就有许多的企业开始去试用它的这个内容，进行相关的揭露的一些准备。所以我们总会 WB4AD 其实也成立了一个这个 TNFD 的 Pilot 的 Program 有一个试行的计划。所以第2个主题会就WB4AD 这10几家的企业参与整个 TNFD 的试行，里面的一些经验谈跟大家分享一下，也许可以让大家稍微有一点认识。那未来公司要准备 TNFD，可能会遇到的挑战有哪些？又有哪些可能的一些因应之道哈？好，那2个演讲完之后，我想休息完，我们有邀请了3位，一个是企业界，一个是金融业，一个是所谓的顾问公司我想从3个不同的这个角度来跟大家分享，TNFD 未来在企业内部推行的一些可能的方向建议啦哈。好，那我就先就 TNFD 的这个大概的架构内容，以及它发布以及发布之前，也已经发生了一些相关的一些效应，跟大家做一些介绍。好，那 TNFD 的原名叫做 Task Force on Nature-related Nature-related Financial Disclosure， 所以它跟 TCFD 的这个概念，其实是非常非常相近的。它代表是一个什么？一个任务小组。那这个任务小组最主要的目的是用来发展一套有关于自然相关的财务揭露的架构以及项目，然后，那 TNFD 它跟 TCFD 的同样的地方就是它这个资讯的提供主要还是要服务金融市场的运用，尤其是我们看到过去的 ESG 的推动吸引了大量的资金往所谓的低碳的，往所谓的这个气候相关的主题去流入那么也协助了。这几年的确，大家在气候变迁这个议题上获得很大的关注，也推动相关的行动。那么，自然这个问题也面临到非常急迫的一个状况了哈。意思就是说，它跟气候变迁一样，这科学家大概都预估，大概2025年是一个重要的转折点。如果我们在2025年前没有办法有一些相对应的积极行动的话，那未来其实我们可能要花更高的一些代价或成本来去回应或因应，因为自然退化、生物多样性的退化，可能对全球人类带来的，不管是从经济的发展或是社会环境的一些损失的问题所以它的本身是由这些金融市场的主要的参与者组成的这个任务小组，一共33位，那就由联合国在自然这个议题最重要的一个公约叫做《生物多样性公约》的执行秘书，以及这个伦敦证交所集团。下面他们收购了 Refinitiv 的这一个 ESG 的 data 的这个 provider 的这个前 CEO 来担任这一个TNFD 这个任务小组的共同主席来着手开发相关的揭露架构以及项目。那当然为了要去凸显这一个架构的公信力或是被全球接受的这个状态，所以他们当然有设计了一些包括了所谓的这个TNFD Forum 所谓的这个 Stewardship Council 来去监理整个 TNFD 的最终报告的一个发展的一个过程而且要来收集广泛的利害关系人相关的意见。那其实在 TNFD 的这个组成，其实前几年一直有个争议啦因为这争议就来自于说他们组成大部分都是来自于这个金融市场的 player 嘛那么相对来讲，因为自然探讨的议题就是自然，就是生物多样性、生物生态系统。那么他们对应这样子的一个组成，其实有很多利害关系人表达，他们觉得没有融入足够的生物领域的专家，表达了一个相当的忧虑的一个状态。整个 TNFD 最终的建议揭露架构，当然在9月19号正式的发布了。它在
制定这个内容的过程里面，其实一直遵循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透过4个世代的草案测试版本V0.1到0.4，那么它邀集了许多的企业来进行试行。那这个试行的背后，当然希望去就这个版本的草案做出适当对应的一些调整。同样的，它在每一个测试版本都都举办所谓的公开的一些这个咨商，那目的都是想要让这个揭露架构能够尽量的满足揭露者，严格来讲就是一般的企业的一个可能可行的一个操作的一个方向，然后那么从今年9月18号开始，那么他们的重点会着重在后续的这个推广，让更多的企业理解这个架构的意涵，怎么去使用。同样的，他们还会有持续的工作，会针对协助企业来准备 TNFD 相关，提供更充足的一些对应的指引或工具那么这个大概是他们从第一个版本22年的3月，去年3月开始所以大概每隔半年左右就有一个版本的这个推出好，那一直到今年的9月18、19号在纽约气候周这一个活动上正式对外宣告。所以 TNFD 的整个的应用架构，当然不是只有单纯它那一份最终的建议报告。那最终建议报告内容，最主要就是提供大家那个揭露的架构。那这个架构其实完全是承袭了 TCFD 的架构了但是在揭露项目上会跟 TCFD 就有一些差异，但差异性原则上并没有非常非常的巨大。那么最终的揭露版本其实跟前一代的 V0.4 的揭露项目其实也没有变动太多了原则上它的揭露项目的内容大概跟 0.4 还是大概有80%几到90%的一个雷同度。但除了这个最终建议之外呢，它其实还提供了相关的工具或指引来协助企业包括了 TNFD 跟 TCFD 一样我们怎么去开始做准备？其实核心在什么？TCFD 叫做气候风险机会的评估嘛。那在 TNFD 大家想象类似，就是自然相关的什么，跟 TCFD 比较不一样，它多了2个，一个叫影响，一个叫依赖。所以它一共要做4个部分的评估啦影响、依赖跟风险机会。那它的顺序应该是先做影响依赖的评估或是我们叫做评量评价，然后再从影响依赖的评估、评量、评价，把它转换成对风险机会的这个评估的这个内容或结果所以它发展了一个叫做 LEAP 风险机会评估的方法论。好，那这个方法论它就是帮大家去收集了过去在整个自然生物多样性的这个领域里面，有许多组织开发了很多评量评估的方法。它藉由这些过去的这些机构的这些产出，来汇整成一个可以供大家来准备 TNFD 这个风险机会评估的一个方法流程所以在这里面，它其实也推荐大家使用其他的组织已经开发出来的一些相关工具或资料平台来应用。那当然它也提供了很多的指引，包括了什么不同行业的指引，包括所谓生物群系的指引。当然也包括了它跟 TCFD 同样的要求，我们在制定自然相关的策略或行动方案的内容的时候呢，还是跟 TCFD 要去使用一个叫做情境分析的工具，来帮助我们拟定相对应的策略或行动方案。所以它也针对自然气候情境出了一份所谓的自然气候情境分析的指引好，那刚刚有跟大家提到这些指引还在陆续开发中，譬如说以产业指引而言，目前只有金融产业那未来应该还会再衍生其他行业的相关的一些指引好，所以 TNFD 的架构刚刚有跟大家报告，它其实是承袭了 TCFD 因为TCFD 的架构出来，包括后来的IFRS、ISSB 的这个 S2 大概也都是用这个架构，所以这个架构似乎有机会变成未来只要是 TXFD 都有机会可能因为大家可能预期，也许再过2-3年又有一个什么 T 什么，不管是叫 I 还是叫 S 的因为现在还没有定论不管是 in equity 的，或是叫social 的这个financial disclosure 这个还未定，但是
这个架构可能都会在这3个未来大家要做所谓的永续6大资本的风险机会的评估，都可能是用这个架构了哈。好，所以架构上是一样，所以大家看这个里面的文字描述，大概跟 TCFD 相差不远了哈。比如说治理就会问什么？问董事会跟经营管理阶层，在于自然相关的影响依赖、风险机会的衡量评估，甚至于在于说从这个风险机会展开的一些对应行动策略，那董事会跟管理阶层有什么样的参与的一个机制，有没有配置适当的一个资源来协助推动，好，甚至于包括了董事会或经营管理阶层对风险机会的鉴别这些事情上有什么样的一些参与，那这个就会围绕在治理去询问。好，那策略其实就是依赖什么？这个风险机会或是影响依赖的衡量结果所展开的一个对应的行动内容为主，然后那当然在进行影响依赖风险机会的评估，我到底怎么评估？我要借用一些什么指标嘛？好，所以最后这一圈，最内圈是所谓的衡量指标跟目标，甚至于包括一些我在策略内所规划的一些行动。我也可能会需要有所谓，它跟气候我想类型是非常非常相似了哈。任何的自然或气候，甚至于 ESG 的行动策略，大概都是比较偏向中长期。所以为了要确保那个长期目标达成，所以我可能也要去设定一些近期、中期的目标，来确保最后的这个公司比较大的长远的愿景可以去达成哈。所以这4个构面也就构成了 TFD 的所需要结合的内容的4个轴线。那当然，它跟 TCFD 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的这些内容是围绕在什么自然相关的风险机会影响依赖上了哈。好，那我们就很快的来进入看，在这一次最终版本里面的接入项目，在这4个构面到底有哪些？好，所以大家一看，如果您也熟悉或是了解这个 V0.4 贝塔版，大家一看大概好像改变不大，好。那第一个部分，一样，董事会跟管理阶层，所负担的一些责任。当董事会跟经营管理阶层，就代表一个所有权，一个什么经营权之分，然后，所以所有权的董事会的代表，他负担的责任应该比较偏向那个督导、指导的这一个角色。比如说他认为，风险管理你要做，所以我就责成经营管理阶层要把这件事情开展开来。那经营管理阶层当然就要对所谓的风险评估、影响依赖评估这件事情负到最终的这个责任了哈。那么跟贝塔版0.4版比较不一样，是多了这一个。那其实这个也不能算多啦，只是他把它挪过来哈。因为大家应该也知道 ，GRI 在这次改本之后，它其实就把跟对人的影响放进到公司在揭露 ESG 资讯，在选择重大主题不可回避的一个内容啦。我必须要去了解，由于公司的这个活动、产品、营运行为对 E 或 S 或 G 或这个里面个别的主题带来影响，那这个影响又会不会延伸到所谓的可能的利害关系人？所以在治理这边，他就把这个跟受影响的利害关系人的议和放进在整个治理机制里面，必须要去谈论的一个重要的项目哈。好，所以这个是我想它应该不会仅止于自然哈。我想在 GRI 的这个角度里面，它其实也是大概这样子一个概念架构去操作的哈。好，策略的部分呢，主要是要请企业揭露，我们要操作评估嘛，那评估要得到我们对自然依赖影响、风险跟机会的一个结果是如何，所以这个影响的状态，依赖风险机会的这个相关的状态内容，评估出来的状态内容是在策略这个构面揭露，包括了分短、中、长期。这个跟气候 TCFD 很像，那只是 TCFD 谈的是自然相关风险机会，那这边多了影响依赖。好，那么再来就是这个的影响要反映在哪里？好，那么以企业风险这样子的一个概念来讲，我们谈的企业风险是指对企业的策略目标、业务目标或财务目标会带来影响的因素，就称为企业风险。所以在 TCFD 或 TNFD 的这个对于风险或机会的这种
定义或是看法而言，它其实从这个角度去思考。好，所以我们这边的影响，这边的评估或评价，它其实要转换成对这几个构面财务。对于策略或对于业绩、业务目标带来的影响程度是如何？那这个影响程度如何？那大家就会透过所谓的财务相关的资讯或数字来做一个揭露，所以它主要那个财务相关的，其实跟 TCFD 一样，其实主要是会反映在这个环节里面，好。那么策略的拟定，就像 TCFD 一样是在这个策略里面的 C， 它特别提到要什么借用情境分析这个工具，来协助企业来去发展具备一定韧性的。当然，我们在气候会讲气候韧性这边，可能就要谈到所谓的自然韧性的一个对应策略，然后，那么在自然这个领域跟气候最大的不同是什么？气候我们现在有一个什么全球性的统一的指标来做评估，那个评估叫什么？那个指标叫什么？排放量，对不对？所以我们在定 1.5 度 C。1.5度 C 也是一个统一的指标，但1.5度 C 这个的温升目标是可以把它转换成排放目标嘛？好，但是对自然而言，它并没有那么单纯，我可以用单独一个衡量指标就能够来代表企业在整个自然的影响状态或是贡献状态是如何它其实有非常多不同的自然领域是需要逐一去讨论的那这一个。不同的自然相关领域的议题就会涉及到，公司是在什么样的位置要去探讨，要去做衡量评估，所以他特别强调这个所谓的地点的这个优先性的一个鉴别跟评估。当然，这个地点优先性鉴别评估就会回应到我们在评估影响、依赖、风险、机会以及后续对应的行动。那因为不同的地点涉及到的。重大的自然相关领域是不一样的所以我除了直接营运需要做这件事情，直接营运涉及到的优先热点，那么它也进一步的要求我们要把这个扫描评估的范围从直接营运延伸到供应链。好，那这个是它在这件事情上跟 TCFD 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强调这个地点，因为要对应到特定的自然领域的这个主题那么第三个轴线是风险影响管理，那这边主要谈的是那个流程是怎么做因为前面有提到，评估的结果是在策略要做揭露，那这边主要是告诉大家，那个结果是怎么得来的，我透过什么样的方法，透过什么样的机制去得到这个结果好，那一样。刚刚有提到嘛，它对于评估的范畴，从价值链来看，不是只限于直接营运，还包括我的供应链。所以它允许我们在直接营运的评估手法跟供应链的评估手法可以是不一样的做法，所以这都分别是 A1 跟 A2，所以它可以区分，我的直接营运跟我的供应链可以适用不同的方法，因为大家也知道，它可能也考量实务上你对供应链可能的掌握情况会很不如对于自己直接营运据点的掌握情况。好。那么再来就是怎么去管理这些影响、依赖、风险。前面是做评估嘛，后面这个评估结果如果涉及到重要重大，那我们就要进行所谓管理。一般来讲，风险就是要去减缓，机会就是要去实现嘛那这件事情是怎么展开然后呢，对于 TCFD 一样大家现在在谈 ESG 相关的风险，最期待的是公司不要把它独立出来去设定另外一套的风险管理的机制来进行特别的 ESG 风险管理，而是希望把 ESG 风险管理本来就要纳入到公司既有的风险管理的架构里面。就是说我在做所谓的重大风险的比较 ，ESG 不是独立拉出来看，它其实就是要跟我们所有的风险来做一个对比，来做 prioritize。同样的，我资源配置要根据这个总体的 prioritize 之后来做适当的配置。那另外，它其实一起来看，还会攸关的是，就像我的策略这边的策略的发展，它可能会涉及到什么产品RD 策略，可能涉及到什么业务策略，非常多的策略，我也不是只有看 ESG 风险嘛，我也需要看一个是更完整的风险来决定对应的策略是什么所以它还是会鼓励我们尽量还是去把它
并入到，也就是说，在我们既有的风险管理架构里面去延伸扩展到 ESG 相关风险，它只是特别这边提到是延伸到自然这一个相关风险的一个管理状况是怎么去进行。然后好，最后一个衡量指标跟目标，这边大概就回应到我们前面这么多的工作过程里面，譬如说做评估，你评估不太可能很单纯的看一看就知道结果，我可能要借由一些指标来帮助判断它的程度高低、大小等等等。好，所以到底要用哪些指标来帮助我去做这个所谓的影响依赖风险机会的评估？哈，所以这个是在揭露指标、衡量指标上，哈，必须要去注意的地方。哈，那当然也包括我们谈的这个目标的定定，哈，那你就会跟这个最后这个衡量指标跟目标，好，会相关。那这边其实跟 TCFD 很相近，只是 TCFD 有很明确指出一个什么衡量指标，对不对？叫做 Scope 1、Scope 2跟 Scope 3的排放量。好，那自然刚刚有跟大家提到，没有这种这么好用的统一的，哦，所以它就会涉及到不同的领域。可能要采用什么样的不同的指标来协助我做什么评估，或者来协助我去判断管理的成效如何。然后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个指标。TNFD 的指标是放在附录嘛，哈 ，Annex 对，好，那它提出了有2大类，好，第一大类叫做核心全球衡量指标，哈 ，Core Global 的 Metrics 哦，那大家看左边就会看到什么？好，它会先分什么？我刚前面提到的嘛，哈，我们面对的自然问题就是大家或直接大家想象，生物多样性，生物多样性代表什么？物种的种类变少，哦，单一物种的数量也减少，哦，所以大家要改善这个问题，其实不是直接去做保育就够，因为我们要找原因，它为什么会消失？为什么会不见？为什么生态系越来越恶化？一直在退化中，如果这个原因不清楚，我们的行动就是拿一叠钞票丢到水里，就只有这样而已。好，你可能短期可以看到，有一点好处，后来又完蛋了，又不见了。好，所以他把这个造成我们最终希望看到的生物多样性的原因，把它分几个重要的类型，就是因为这些问题，所以造成了我们最后看到那个观测到生物物种种类变少、数量下降的结果，包括了气候变迁。好，所以 TNFD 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或是他们的宗旨目的，就是来怎么样，来补充气候变迁 TCFD 并没有去谈论到气候变迁跟自然之间这么紧密的交互作用的关联性。好，它是借由这个概念，因为气候变迁只要气候不断的恶化下去，那么大家可想而知，很多的灾害发生，这种天灾发生，其实直接冲击其实不是只有人而已嘛，对很多生物栖息地都带来很大规模的一个破坏了哈。所以气候变迁是一个所自然改变的压力驱动力，压力源哈。当然还包括了什么？对于经济发展就需要土地，不管是吃的要农地，对不对？然后海鲜现在也要有养殖的什么近海地，对不对？好，那这些都是对原来这一块面积利用的改变，那它其实就是一旦改变，就代表它跟原来不一样，所以原来在里面的生物会怎么样？受到影响嘛。好，当然也包括了污染的造成，你随意的排放空水、废土等等等，好，还有包括了你让这个在地资源使用逐步的耗竭，好，那也包括了随着全球化，其实外来种入侵越来越严重，那外来种入侵它也有这个强势，它可能就会让当地，你也没有污染，也没有什么土地利用的改变，但是因为你带来了不该带的东西，好，它就造成了当地物种的大规模的可能的消失的问题。然后，好，那这个就是它协助我们去做评估的时候，大家就很清楚看到，它不像气候变迁，譬如说1.5°C 怎么控制，只要看排碳就好。好，那在不同的地方，比如说，这个气候变迁可能是全球性的问题，但是下面这些可能就是不同地区有各自不同重要的议题发生，它不见得是
每一个压力都适用在所有的地方或地区上，然后好，那当然我就必须要去了解，到底企业的整个价值链、整个的营运活动、商业模式，跟这之间的关联是什么？好，所以我一定要去了解这些事情，所以我会需要去描绘价值链、描绘商业模式，它才有助于帮我判断。那我跟它跟大自然之间的关联性，从这些角度来去思考，那借由这些指标来帮助我去做什么评估，来去做衡量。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刚刚提到嘛，我们的顺序大概是先做影响依赖的评估，然后再把这个结果再延伸做所谓的机会跟风险的评估嘛。那机会风险的评估，大家看这些指标就几乎都是什么跟财务有关的。好，所以刚刚有跟大家报告，就是说，最后如果要谈那个财务揭露，就比较是偏向这些指标，评估结果，做一个适度的一些呈现，所以大家看到它会转换成什么？对于资产负债、收入、支出的一些影响是在哪里？不管是从风险的角度，风险角度大概就是说，像支出就是会怎样爬上去嘛，好，那机会呢？机会就要是支出怎样下降，其实就是不同的这个方向，那这个大概就是我们谈在相关风险机会可以去应用的一些评估的一些指标了。好，那除了这个核心的全球衡量指标之外，那么 TMD 也在这一次的版本里面有提出另外一个叫做额外的 additional 的这个全球揭露衡量指标了。那一样。它也是从那几个，只是气候变迁拿掉了，气候变迁拿掉之外，又针对其他剩下的那六个区域、6个区块，提出其他可能可以用来协助我们评估影响依赖的指标，所以这个是它在这一次的改版里面，除了核心指标，又有所谓的额外的指标的一个提供，但是我还是要跟大家说明。这个不是代表我每一个指标都要用到它其实就是给大家一个什么可以使用来评估的 metrics 的一个建议表，所以大家在应用上，它不是所谓的 requirement 那个概念去应用，因为我刚刚提到，到底你是跟哪几个改变自然的压力有关，公司是需要先做鉴别的了好，那鉴别到那个最重大的类似我们在做 materiality 的 screening， 然后你在这里面再去挑，我对我比较合适的那个评估衡量指标会是什么，再去做应用。好，所以大家看 TNFD 在应用上其实很重要，因为我刚刚跟大家说明嘛，跟 TCFD 一样，那个风险、机会、影响依赖的评估，其实就是最重要、最优先要开始展开的。那做这个评估一定需要什么？ data 需要资料资讯，所以从 TNFD 第一个 data 版出来之后，我们就看到什么呢？国际间很多的机构就开始去把脑筋动到这上面了。他们要做生意，要赚钱，包括传统的 ESG 的 rating agency，像这个 S&P，大家在做那个道琼斯评估的那一个背后那一个单位嘛，借用 RobecoSAM 的那一个 CSA， 包括了 ISS ESG， 好，那这个也是在国际间平等机构评比排名非常前面的这个机构，那他们就陆陆续续发展，像 ISS ESG 跟什么？跟 Quantus 合作 ，Quantus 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听过，大家如果有玩 Scope 3的盘查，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去用。以前 Scope 3 JGPOCO 有提供一个 Evaluator 的工具，帮大家先做一个初步的筛选。大家输入那个相关的那个采购金额，大家就可以看到，我在 Scope 3不同的 category 的那个 pattern 大概长什么样子那一个 Evaluator 的开发单位就是 Quantus 所以他们合作来发展一个自然相关的一个资料的一个平台。好，那当然也包括什么 Nature Alpha， 大家一看到这个后面 Alpha， 大家想象这是什么？给谁用的？给资产管理公司用，然后他们有所谓的 Alpha 的一些策略嘛，那个到底这个自然跟那个收益这件事情有什么样的关联性？好，
他也来了，非营利组织也来了 ，WWF 也来，搅动一池春水。因为 WWF 本来一直长期在做这个相关这个物种啊、生物多样性生态系的一些监测跟推动，所以他们也加入这个 data provider 的行列里面哈。那当然这边还包括什么这个 Iceberg Data Lab 啊，这个 Clarity AI 呀，就是他们透过一些 AI 的技术就大家知道，有些你可能没有办法直接拿到 raw data， 你可能需要做一些模拟运算来去补足你的资料缺口。当然也包括了最近也有谈到这个一个叫 Nature Metrics 它也是专注在所谓的自然资料的一个工具平台的一个发展那这个我只是举一些例子啦，大家有兴趣可以去了解一下这些 data provider 提供的一些内容服务是什么看看有没有可以是适合贵公司未来在展开这个评估时可以去使用的一个资料工具那么所以大家看到这个 TNFD 其实就加速了这件事情所以越来越多你之前都没听过的新公司、新的公司用不同的技术都进到这个领域里面嘛好，但是 TNFD 有一个比较远大的目标那这个远大的目标是说，他希望能够给大家一个免费的资料平台。因为免费资料平台是从 TCFD 的应用开始，大家会现在在谈所谓的这个免费的气候资料平台。但我讲，免费的通常都很贵。为什么？因为你真的要叫大家使用都不用钱，那谁还要做？我为什么要花我的钱做公益？所以对这些资料商，他们虽然赞同这个免费的理念就是说让更多的人可以很快的去了解，但是他们认为免费是要有程度的免费啦，不是所有开放给大家都免费使用，因为一旦开放就代表他们也不用玩下去了做完第1年就准备收摊回家吃自己。好，那么现在 TNFD 成立一个所谓的资料催化剂小组，其实就是为了要实现他们所谓的那个免费资料平台，它其实就是要跟这些资料提供商去谈去串。但是我想免费一定只能到某一个程度，譬如说它的那个资料网格相对就是比较粗的，就跟我们气候资料一样嘛，你也可以拿到一些比较粗的国外的这些不同的地区做的但你要做比较精细的评估，你需要更精细的资料的时候，你大概就要付费了但原则上是这样就是说看你需求到什么样程度。好，但是大家也不要期待过多，虽然看起来很多，对不对？但是老实讲包括自己 ISS ESG 他自己都讲，他认为现在自然的这一个议题目前的一个推动发展的状况，大概是气候变迁几年前的一个状态，10到15年。就大家现在认为气候变迁，好像某些成熟某些还要补其实自然是比气候变迁面临到缺口是更大很多。他认为落后10到15年那当然我们不太可能花10到15年，因为联合国许多国家监理机关不允许大家你还要 follow 气候变迁那条轨迹来做推动，大家有很多 speeding 的就加速的那个压力存在了所以这个10到15年，我们也许只能用3到5年要去把它填补进来。所以我想对很多的企业那个压力是越来越大了那当然，由于目前这个资料还不是那么的成熟跟完整，所以你说金融机要借由这个来发什么生物多样性的指数、自然相关指数以这家公司的总裁来讲，他认为可能时间还不是到那个成熟的时间点就是说这个资料还需要一点时间去把它完备好，那么接下来大家看一下这个架构，这个架构就是我们前面谈的那个，主要是针对这个部分嘛那下面就是它目前已经公布的填给大家的一个使用应用 TNFD 的一个工具、协助工具跟指引，包括了它有个入门的指南就是大家第一次接触这个问题，那先看这一本吧那比较有一点经验的，我就可以直接去参考下面，包括什么 LEAP，
包括这边刚刚你跟大家提到产业指引、生物趋近指引 （BioMe）， 好，包括了情境分析指引，包括了怎么去设定目标。当然，设定目标这件事情 ，TMD 主要是连接那个 SBTN， Science-Based Target Network 他们所发展出来的这个指引，然后，所以这个部分它就借用 SBTN 的相关的产出，那以及刚刚有看到吧，哈，那个治理的 C， 对不对？治理的 C 要跟什么？原住民、当地社区受影响的这些关系议和啊，议和怎么做？好，他也发了一份指引，协助大家做这个活动，然后，所以这个是大家目前在准备 TMT 的内容，可以进一步去使用的一些工具。当然，这些工具也不是 TMT 自己从零开始开发，它其实也是去参考了非常多组织过去研究的一些成果，制定的内容所开发出来的，然后，所以这个也要感谢这些组织，这过去几十年来长期的坚持，才让 TMD 有这样子一个这么快的时间就可以贴给大家一个可以用的工具。好，那么我大概就简单讲，因为大家可能对情绪分析最讨厌，因为 TCFD 最难的就是情绪分析。那 TMD 这个情绪分析指引，它有提供了一个所谓的步骤的一个建议啦，哈，就是他认为情绪分析大概分这4个步骤。好，第一个辨识相关驱动力，好，有没有看到？它驱动力是哪里？就这一栏，就这一栏。好，这是第一个步骤。好，所以我才讲说，我们要做 materiality 的那个 screening， 其实是要去看企业的商业模式、营运行为、产品、服务、活动等等，到底会对应到哪些可能是我需要优先关注重要的自然驱动力。好，还有沿着不确定性的抱歉打错字，轴线布置业务或设施，因为情境跟气候情境类似，大家知道我们谈的不是一个很明确的未来10年整个自然生态会退化到什么情况，在我特定的运据点，那个生物多样性会灭失到什么样的情况，好，但是对情境来讲，我还是要把这个不确定性。未来可能发生状况，然后跟我的那个业务内容、跟我的设施地点去做一个 mapping， 然后呢，一样透过包括了 IPBES 或其他的机构，目前对自然也陆陆续续提出一些相关的情境，来去选择我认为合宜的跟我比较适用的情境，然后透过这个情境，要把它转换成跟公司特定的业务。我们谈那个策略，谈的是什么？对我的业务、财务策略带来的影响嘛？所以你要考量那边你要讨论的那个业务策略是什么？从那个策略里面你看到的一些问题，然后你才去选择一个适当的情境背景，但是还要根据这个情境背景呢，去调整成公司可以去操作的内容。譬如说，你可能要调整一下这个情境的一些假设前提，或是要去找到更合适的一些参数哈，那这样子的一个假设适合公司的参数去发展自己的这个情境的真实的内容，所以对于公司来讲，那个情境不是一五一十是直接抄来用就结束了，好，因为这个情境到底跟你什么样的业务内容策略有关系，你必须要先做一个判定，然后你再用这一个相关业务内容去调整，其他组织提供情境哪些需要去做调整，那这样做的情境分析才有意义了哈。好，那最后当然就是这个情境分析的结果是用来帮助这个董事会或经营管理阶层做适当的商业决策之用哈。所以整个情境分析的执行过程大概分成这4步骤了哈。好，那所以它在这个指引里面其实有特别就所谓的这个驱动力的类别哈。也有一张表让大家可以做比较不用从零开始的一个这个勾稽或判断了哈。好，那么最后我想谈一下这个 LEAP 那 LEAP 的方法，我想很多先进应该都听过。这 LEAP 分别代表是4个步骤啦第一个 L 叫 locate 就是我要去做那个优先地点的决定。那第二个要进到的是所谓的影响依赖的评量评价叫 evaluate， 那么根据这个影响依赖评量评价，再做所谓的风险结为评估，叫做 assess， 这是 A， 最后再做 prepare 大概有2件事，第一个就是根据这个结果要做出回应，所以那个行动策略内容是什么，你要去执行。那 prepare 另外一部分是要做什么？资讯揭露。
你制定了规划的行动，展开的行动，带来的效果是如何？还有我前面评估的结果是如何？那我的热点到底在哪里？这些资讯都要在最后要去做一个揭露。所以这个大概是整个 LEAP。那 LEAP 它的分量还蛮大，那一份指引好像288页吧，我记得没错的话。但它大概就会分这几个步骤，那步骤里面也有不同的这个流程像 L 就有4个流程，4个等等，那每个流程应该怎么操作，在那一个 LEAP 的这个 approach 的这个 guidance 就有比较细部的一些说明好，那么在这一次的报告里面，他特别有去询问了大概200-300家公司跟金融机构，你们认为什么时候可以开始做 TNFD？ 好，所以他给了大家几个年度去挑，那结果是什么？能拖尽量拖嘛，对不对？所以大家看到越后面比例越高嘛，很合理啦，因为这个议题气候还没搞完又来一个，然后企业对自然又是更陌生，所以能拖尽量拖，这个是大家的心声，我也可以理解。好，那另外一个，这4个揭露的构面。大家认为哪些是公司可以马上开始，或是优先开始做揭露？好，那一点代表是平均值，平均值，就是那个回应比例，平均值最高的是什么？治理，因为治理写文章就好嘛，大家被那个报告书训练那么多年，这个大家觉得相对容易。我把那个 TCFD 改一下就好了。好，然后呢，差异性不高，你看那个上下波动很小，但是后面，有些公司都觉得，我可以做有些公司说，这个好难，后面的这个差异性就变大，对不对？一般企业是这样，金融业看起来也差不多啦，金融业那个趋势 pattern 大概也差不多，都是中间这2个的那个差异性会比较大。那平均值最低的。以企业来讲是这个衡量指标跟目标，那金融业而言，这3个差异都不大，因为金融业其实我们魔鬼藏在哪里？藏在投组那一块，对不对？资产组合那一块跟 TCFD 一样嘛 ，TCFD 的魔鬼也是藏在对金融业都是藏在那个客户端嘛，那其实一样嘛，你客户端的影响力要怎么评估？风险机会怎么评估？用什么样的衡量指标？那个衡量指标，你跟客户要，客户说这以上，所以这个我想对金融业来讲，他们可能面临到的又是另外一个跟企业不一样的问题需要去克服的啦好，所以我想，如果是对一开始采用 TNFD， 我想就如同刚刚有跟大家提到这个入门的这一份指引，他特别提到了几个这个关键的步骤啦那当然我们要下定决心我要做一个高品质的 TNFD， 那这个是必须要在公司有一个上下一致的决心你不能说下面的人想做上面的人打枪这个干我什么事那你当然就不太可能做成嘛好，那当然。因为这个对公司是陌生，所以我可能有一些基本的知识原理是需要去学习的。那这件事情其实一动下去，那个资源真的耗费很大了比气候我觉得还要大。所以你如果没有管理阶层的支持，这件事情可能是玩不下去的。好，那么一样，我想 TCFD 大家也面临需要跨部会的合作。第一，我想那个跨部会合作这件事情可能是更重要、更无法避免。那当然。大家虽然有雄心壮志，我想现在没有人，就算 TCFD 帮大家学到一个经验嘛，你觉得只是像出报告书，有一份报告书出来就结束吗？不是这样嘛，我每年都会发现，哪些我可能不太知道该怎么做，所以我可能要有一个比较中长期的规划来帮助我做到一个更完善的 TNFD 的这个揭露啦，好，所以整个 TNFD 在揭露上，我想重点应该放在这边啦。我们在做那个规划，一定就像刚刚前面有人提到嘛，要做所谓 materiality 的 screening， 然后这么多的自然相关的驱动力、压力，你可能还是要逐步的鉴别出来之后，就是从那个最优先开始做，因为
每投入一项自然领域的评估，可能都需要耗费一定的资源，然后好，那再来就是对应的相关的技能知识，是需要去做学习的哈。那最后一个当然就是，现在 ESG 没有人只做自己的营运范围，所以我还要考虑，价值链这一块要怎么弄进来，所以这个我想都是我们在规划执行 TNFD 非常务实，一开始就要先想清楚，免得给出自己太做不到的目标，那可能也不是一个好的推动方式。好，那么后面几个趋势，我想很快跟大家带一下。第一个就是 TNFD 的发动，其实会带起一波监理的这个制度的这个推行。好，那么包括什么呢？包括大家看下面这个欧盟相关的一些法规，都已经在他们的法案里面把自然的一些什么影响力的这种概念都置入进去了。虽然它不是完全用 TNFD 这个字眼，但是已经把 TNFD 谈及到的一些要素元素已经放进。那刚前面有跟大家提到TCFD 很成功，所以 TNFD 学它。但 TCFD 从2017年、2021英国应该算是前1、2个，对不对？正式把它纳入法规的国家嘛，它也走了4年，但是英国财政部里面的一个官员自己跳出来说 ，TNFD 没办法像 TCFD 拖这么久，什么意思？就是这个问题必须要赶快的解决，所以他们预计整个未来全球在 TNFD 的那个监理要求应该会比 TCFD 来更快速，不会让大家好像觉得还有很长的时间可以慢慢的，所以这个可能还是要提醒大家了。好，那 TNFD 另外一个当然是改变整个全球的 ESG 揭露格局啦。那么我都会问大家，这一圈画起来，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吗？这一圈画起来。这一圈画起来叫做 financial materiality， 财务重大性的概念。那 TNFD 呢？它是不是财务重大性的概念？很抱歉，不是。我的判断就不是。我的判断也被IFRS Foundation 的这一个 director 给证实了，他们自己也认为不是。所以自然重大性是 SSB 未来2年的重点领域，它接下来要发展对应的一些准则内容，但是大家不要以为会像 TCFD 那么容易就直接把它拿进来接来用，只是去发展细则，因为他们自己都觉得，它的概念比较像什么 double materiality，TNFD 比较接近的是双重重大性的概念，因为它要做影响评估啊，TCFD 有叫你做影响评估吗？没有啊。他特别强调那个影响评估，所以它具备的是double materiality的一个概念，所以他们特别有提到，未来要把 TNFD 转换纳入成为 ISSB 的跟受重大性相关的准则，他们不可能全部使用，他们要做一些过滤就有些可能不是从所谓的 financial materiality 的概念出发的这些结构项目，可能就被他们排除在外了，这个也让大家知道一下。好，那么 TNFD。它最重要，其实要促成这件事。它不是只是为了要做揭露嘛，莫名其妙有事没事叫企业在揭露一个什么东西。它的背后是希望什么？促成转型，我们叫自然转型，就是说从过去这些经济活动，它对自然带来重大的破坏影响，让生态系退化，让生物多样性快速的灭失，一大堆生物濒临灭绝。那不改变这些经济活动的类型、做法、模式，那这件事情不可能解决。所以我们现在要做自然转型，不是只有净零转型。所以大家现在也会听到很多国家开始喊什么净零，而且是自然正向，而且又是公正的转型。所以这3个转型要一起做：净零、自然跟公正。所以 TCFD、TNFD、TIFD 就会出来。好，那么自然正向在很多的行业其实也有一些例子啦，所以它并不是完完全全从零开始。那所以我们也要去思考，我们在做那个自然转型，也不要限于
自己营运而已，我们搞不好有更大的机会是在供应链端。好，从像大家看这些都是初级生产者，他们是不是可以采取一个永续的循环的生产方式？那这个也可以变成是一个我们什么对于自然带来正面积极贡献的一个行动内容哈。那尤其是跟吃有关、跟住有关、跟能源原物料使用有关，这3个绝对是未来自然转型能不能成功的重点关键。好，那大家看到啦，那要转型就要钱，对不对？那会议特别认为天然气的推出有机会扭转过去大家长期忽略海洋，其实也是有很多问题的，它也需要很多的资金。那目前大概只有139亿的这个资金投入了，过去10年你看看啊，随便那个气候都是1000亿跟兆计的美元的规模，那海洋这么少，海洋真的问题少吗？哦，显然不是，所以他期待天然气可以去扭转这件事情。好，那目前欧盟市面上也出现了不少的生物多样性的基金哈。那大家也会看到，过去这1年多来，这个成长幅度非常非常的大。好，那虽然它总体的这个累积的这一个规模还不是非常非常的大哈，但是由于它过去这一两年来那个成长速率非常非常快，所以欧盟其实也特别会留意，是不是要针对这一类型的基金要开始有一些监理措施？为什么？很怕你打着生物多样性的基金的名称，就用在是破坏自然生态环境的结果，所以它可能会开始对这一类型的基金也有一些监理的措施推出了，然后避免这个好的那一个鼓励的资金的引导方向，结果因为某些产品的漂绿行为而带来对一般投资人的一个负面的影响。好，那么 CDP 其实也看到金融机构目前其实在自然生物多样性的这个议题，其实开始看到它的机会纳入未来可能的投资机会的那个比例，相较于气候变迁是低非常非常多。气候变迁95%的金融机构是纳入的，但自然相关的领域只有30%，所以这个也代表说金融机构未来在这个方面其实可能会是很多组织关注的一个焦点。我们到底有没有开始试着把资金往自然正向的方面去引导？最后了真的是最后了所以我们在行动面，我就提供给大家一个比较近期的发展趋势大家也许最近一直有听到 NBS Nature Based Solution 那 IUCN 提出的概念也获得联合国的认可因为联合国在2022年的环境大会里面的一个决议文正式把IUCN 的这个 Nature Based Solution 放进决议文里面，所以它鼓励推动全球各级政府跟机构来解决自然生物多样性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应用工具。那么大家也知道最近最需要被解决的是什么？气候嘛，所以怎么去减碳，那跟自然有什么样的关系？所以我们总会 WBCD 跟 WEF 过去几年来一直在推动一个叫 NCS 叫 Nature Climate Solution， 它原则上是借用 NBS 的架构，从这个架构再叠上一个什么对气候有利的效益啦。就是这个专案除了要满足 NBS 效益之外，还要再多一个什么？比如说减碳的效益、移除碳的效益，或是对气候调适有帮助的效益。好，那么美国很贼嘛，美国2021就搞了一个这个基金，说要来做森林投资。那这个森林投资其实也是以这个 NCS 这个架构来去做思考，所以他们就成立了一个叫做森林人投资俱乐部。好，那这边找了 Apple 当苦主，因为国会出90亿不太够，所以他要找其他的，然后也找一些资产管理公司，银行，那因为涉及到什么森林的这个相关的工作了，那所以他也找了一些国际的自然生态保育的团体来协助推动这件事情。那 WBCD 是担任这一个森林投资俱乐部的秘书处了，所以在最近的这一份报告，在纽约气候周发布的这份报告，它也特别把 NCS 下面跟森林有关可能的一些专案列出来。那这个专案大家看一下就是它包含了什么？这个 avoid emission 就是说透过譬如说农业、林业的这个营运的调整，
你可能就会比旧有的方式所造成的排放来的下降的很多。那这个我们叫做避免的排放。那有一些专案其实就是什么，直接把什么，其实就是类似碳汇的，把大气中二氧化碳直接给抓下来叫移除哈，所以它大概去做这样区分。然后呢，这张表它其实有另外一个用意，就是说在成本，好，不管是减碳或是移除的每吨的成本，越往这边是相对成本比较低的方式了哈，所以他就希望提供这样子一个他们的一些研究的结果。那他也鼓励企业把所谓的 NCS 纳入到公司整个净零的策略里面，好，让公司在净零的道路上又多一项工具或武器可以使用哈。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第一个主题哈，那我就请协会的张凯平资深经理跟大家分享这个有关于 WBCD TFT Pilot 的相关的一些内容成果。